发现到卵巢早衰的那个迹象啊，越来越年轻化。30几岁的女生，就常常看到她们的那个卵巢啊，跟40岁、50岁的女人没有多大的分别。虽然结婚生子不是幸福的唯一定义，但是对于很多人来说，和另一半一起孕育爱情的结晶，才算拥有一个圆满的家庭。可是这个愿望并非每个人都能轻易实现，因为每7对夫妇就有1对无法生育。 James 和 Michelle 就是其中一对面对这难题的夫妇。当初他们备孕了超过5年，期间尝试了中药调理和宫内受精，都无法成功怀孕。但是来到43年后的今天， IVF 技术已经相当成熟，他们也得以透过这个科技圆梦了。什么令你们决定就是要做这个 IVF？ 我们希望有更完整的、更幸福的家庭啊。其实那过程是怎样的，和我们分享一下。你要检查你的身体状况，大概每个星期要见 doctor 一次，然后要开始打针，打那个促排卵针，打针大概要1个月吧，然后就可以取卵，取卵以后就取它的精子，然后再给医生，就是把它们放一起，然后做好过后再回来再重新植入，大概我觉得需要1个月的时间，来做这件事情。是，所以那会辛苦吗？就是在做整个的这个治疗过程当中。就是每天要打针，其实有一点辛苦，对，取卵是要全麻，麻醉，也是有会痛，不孕不育的问题绝对不罕见，只是很多时候人们不相信或者不知道自己患有这疾病。那么人口以及家庭调查报告显示，我国人民的不孕不育率由2004年的6.9%提高至2014年的8.6%。究竟为什么现代人不孕不育的情况会越来越严重呢？现有的医疗系统又能够为不孕不育者做些什么呢？为了得到解答，我们找到了吉隆坡一家拥有最新生育医学技术的生育中心。透过专业助孕专家讲解和实地展示助孕技术，深入了解不孕不育症的现况以及医疗方案。在不孕不育的病例当中，女性不孕症占了35%左右。拥有多年助孕经验的 Dr. Helena 在详解女性不孕症的时候，特别强调了女性年龄是受孕的关键。除了高龄导致了生育困难，一般上女性不孕的原因还包括了内分泌失调性不孕、多囊卵巢综合征、输卵管阻塞或积水、子宫内膜异位症等等。如果呢，我们的子宫里面有很大的息肉，或者是有粘连的话，或者是维他命 D 不够的话，我们知道说着床也是一个问题。当然除了这些器官的问题，我们还有一些外在的因素，比如说呢，我们的身体呢制造出抗体，对付我们的胚胎，这个也是可能会造成不孕的其中一个可能性。我们发现到卵巢早衰的那个迹象啊，越来越年轻化，所以现在我们越来越察觉，就是说30几岁的女生，就常常看到她们的那个卵巢啊，跟40岁、50岁的女人没有多大的分别啊，所以这些都是我们感到非常惊骇的事情，而且呢，都是我们觉得我们应该就是讲大家注意的一件事情。晚婚晚育的现象越来越普遍。但就如 Dr. Helena 所说，大自然的定律却和这现象存在着冲突。 James 和 Michelle 当初也是选择先拼事业再生育，却没有想到一拖就拖到了高龄。尽管检查结果一切正常，但是他们始终无法自然怀孕。古代有一句话说，就是先成家后立业是很重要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想一想，我们那时候其实是已经是高龄了，对不对？高龄就有很多其他的因素。不过如果你是先成家先呢，你的年龄应该是在20多岁，你就会少很多很多的问题。
当你们结果出来成功怀孕了，那个时候已经知道是双胞胎了吗？还是怎样？一开始并不知道，对，要五个月才知道性别，五个月才知道性别，所以是龙凤。那时候肯定我是不是跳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其实并非所有不孕不育的夫妇都一定会用到试管婴儿技术 IVF 来助孕，有些或许根本不需要走到 IVF 那一步就能够怀孕了。因为从 Dr. Helena 口中得知，女性不孕症的疗程通常有三个步骤，而试管婴儿是最后一步。第一步，口服排卵药物促使卵泡排卵。第二步，人工受精，或称为宫内受精 IUI， 就是将丈夫的精子直接注射进妻子的宫腔内，非常简单，而且费用不高，成功率约 10%-15%。 但是当宫内受精超过四次之后，成功率就会降低很多，这时医生才会建议第三步试管婴儿疗程 IVF， 一种在胚胎实验室中进行的受精方式，将卵子和精子置放在实验室的试管内，让其自然结合受精。其实试管疗程其实一个是非常安全的一种疗法。那基本上啊，这种试管婴孩疗程呢，它就是在我们女生啊月经第二天到第三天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会开始注射那个刺激性的荷尔蒙，就是促使卵泡成长的那个刺激素啊。这种打针呢是需要天天打的。大概要打10到12天左右。这种刺激素呢，它最主要的那个目的呢，要刺激所有的卵泡同时成长。如果没有这种刺激素的话，我们的人体呢只会选一个卵泡而已。所以在这个打针的这种疗程的这种情况之下，所有的那些卵泡就会同时一起成长。当它成长到一个成熟的阶段，那么我们就把这个女生带到手术室里面啊，我们就通过扫描的那个监视的那个情况之下，从阴道那边取出卵子。当我们取出这个卵子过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带到那个胚胎实验室里面，就让它受精制造成胚胎，然后才把它移植到子宫里面，让它着床，然后就让它怀孕。对大多数人来说，试管婴儿技术依然非常陌生，胚胎实验室更是难以想象。今天我们就来认识它的环境、设备以及技术人员。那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呢就是要进胚胎实验室。对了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胚胎实验室。是这个吗？这个是从这里开始呢。其实我们的胚胎实验室是跟我们的手术室是相通的。为什么要相通？因为呢，我们在取卵的过程中呢，卵子要把它移到那个胚胎实验室，是需要非常短暂的时间，因为我们要控制那个空气呢，我们也要控制那个温度。所以我们现在慢慢就要进入整个的这个实验室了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对。因为整个实验室呢都是智能的嘛，对。所谓的智能是它整个的里边的温度啊管控都是由电脑来进行的。对的，我们的那个灯光是我们的那个温度，空气里面的那个 particle 都是由智能控制的。所谓的这个东西呢，其实是跟那个 international 的 clean room 的那个 standardization 跑的。我们进到里面的时候，还有几样东西要非常注意。比如说，第一件事情不可以擦香水。为什么呢？香水不行。因为我们知道香水里面呢，其实它有我们所谓的 organic compound， 会毒害我们的那个胚胎。对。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的干净程度呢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洗干净我们的那个手啊，我们的鞋子也要换过啊，我们的头要包起来啊，头发啊什么都，这些都是我们必须要注意的细节。是。由于寻求生育辅助的很多时候都是高龄夫妇，而我们都知道高龄会增加宝宝染色体异常，
所以很多时候医生都会建议夫妇们在植入胚胎前进行一项基因筛查，避免生下不健康的宝宝。我们需要把胚胎培养到第五天，它变成囊胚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会从胚胎里面抽取几个细胞，大概是5到10个细胞，过后我们会把这一些胚胎切除，然后送去 external genetic lab， 他们就会鉴定这颗胚胎是健康是健康。对，那其实那个检测的这个过程要多少天的时间呢？一般上需要1个月的时间，1个月这么久、啊、一个月的时间才拿到成绩。这项检测的名字是胚胎植入前基因筛查 PGS， 是一种透过囊胚的胚胎细胞来检测试管婴孩染色体状态的先进技术，能够对全部24种染色体进行分析检测，帮助夫妇们识别染色体异常的胚胎，避免产下不健康的宝宝，也能揭晓宝宝的性别。有临床数据显示 ，PGS 能够将复发性流产人群的流产率从33.5%降低至6.9%。那受精的过程完成了之后，那我们想问一下，成功率可以多高呢？做试管的那个成功率，其实跟我们女生的那个年龄有非常直接的关系。如果那个女方呢，她如果她的年龄是少过35岁多，基本上她做一次的试管婴孩疗程的话，她的成功率是接近70%到80%左右。对了，但是如果你超过35岁到40岁之间呢，你的那个成功率就是50%到60%左右。但是呢，很可惜，当我们女生超过40岁的时候呢，那个成功率就马上下降，而且下降的非常迅速，岁数增加的每一年，她的那个成功率就降低10%。所以呢，接近45岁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成功率是非常非常低。虽然我们无法改变大自然的定律去扭转年龄对受孕成功率的影响，但是还好现代科技的发达有助于降低这些影响。比如说胚胎缩时摄影监控培养箱的面试，不但能够让人实时观察胚胎的进展，还能增加怀孕率。我也知道，就是你们也有一家仪器呢，就是可以拍摄它每一天不同的这个它的体态还是什么，可以带我去看一看吗？可以，没有问题，来。好的。就是这一家啊。这是来自日本的科技哈，是，然后它就是它跟普通的培养箱没有什么差别，但是呢，它就是有一个 camera 在里面，所以传统是哈，就是我们把胚胎拿出来放在显微镜下面，我们会检查，但是这个呢是不需要的，直接放进去，然后呢，它每隔20分钟它就拍照一次，录成一个 video 这样子，那就是看到它的那成长过程了，对，就好像 time lapse 这样了，对，所以这个叫 time lapse incubator。Timeless Incubator， 也就是胚胎缩时摄影监控培养箱，不但能在不干扰胚胎发育的恒定状况之下持续观察动态变化，还能同步运用 AI 人工智慧筛选出品质最好的胚胎来植入，大幅度的增加怀孕率以及活产率，并降低流产率。这个是多少天？它一直在变化，变两个细胞，两个细胞，现在变4个细胞，4个细胞，然后就变8个细胞，它一颗里面有8个细胞，这是第3天的胚胎，就慢慢形成不同的这个细胞，对，现在它进入第五天了 ，OK， 进入第五天，我们叫叫 blastocyst， 然后它只看到第五天而已的，我们会培养到第7天，第7天就是最后一天了，然后可能就是拿出来，就把有关的胚胎呢移植进去母体了，对，原来是这样的，生命哦，我告诉你真的是好奇妙哦。由于大众对生育中心依然感到陌生，也存在很多疑惑，所以往往不敢去寻求助孕的协助。其实现今的生育中心都有很完善的设备和专业的医护人员，去保护病患的隐私和满足个别的需求。Dr. Helena 把自己和病患形容为并肩作战的战友关系，因为他明白很多人都是走投无路才来找医生，所以每一次他都付出最大的努力和关心，陪伴他们一起努力拟定战略去打这场生育之战。
的。当看到病患得偿所愿，就是他最大的满足。这个时代的环境和压力虽然让越来越多人患上了不孕不育症，但是科技却提高了人们的生育机会。不过能不能抓住机会，最重要的还是人们自己的配合以及觉醒。当然，生育之战绝非女性单方面的责任，所以下个星期我们将探讨的是男性不育症以及助孕方法。我们还会为你揭晓胚胎冷冻保存技术。